姑娘，我们要关门了，不要烦我！哎呀，姑娘，为了你，我们已经迟了半个时辰关门了。给我坐下，坐下。你要我走，可以。我问你个问题，你答了我，我就走。答问题，我不要你我了。第一条，天下间会不会有父母因为害了一个不相干的人而杀了自己的儿子啊？啊，快说啊！我从没有见过这样的父母啊。就是没有了。没有。第二条，如果天下间真有这样的爹，而他的另外一个女儿又错手杀了他的朋友，你说他会怎么样？为了一个不相干的人，可以杀了自己的儿子，这回他朋友被他女儿杀了，那他女儿哪有活命的道理啊？真的没有？除非他特别疼爱他这女儿，就当别论了。爹怎么会特别疼我呢？这回难逃一劫了。姑娘，有什么事吗？关你什么事啊？快走！反正迟早要死，与其给爹杀了，不如到红花会去领死。这样死法，周琦，你也算是个人物。拿酒来。哦，各位军爷，小店关门了。这门明明是开着的啊，怎么见了我们就关上了？怕我们不付钱吗？不，让开，让开！小二，上酒。好嘞。听说兄弟们今夜在军营里做法驱魔，将军您知道吗？将军带我们出来，就是睁一眼闭一眼，让他们快点把法事做完。哎，对，军营啊要守军法，不可胡来。我当兵当了这么多年头，从未遇到过这种怪事。张大人又不相信。你们军营里有鬼啊？你是什么人？你不用管我是什么人，我去帮你们抓鬼。你懂吗？那鬼可真的会杀人呐！怕什么？反正我迟早都要死了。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啊？你们等着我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吓死我了！成了！哎！有鬼啊！鬼呀！鬼在哪里呀？我周琦啊，今天就要会一会你们！出来啊！周姑娘，鬼果然比人丑得多了，差点吓死我了。我不怕你，你敢说我丑？拿命来！别跑！周姑娘，周姑娘，你在这儿啊！我到处找你。徐当家，你不是死了吗？鬼啊！有鬼啊！周姑娘，真的有鬼！真的有鬼！冤魂索命啊！真的，将军，真的，连这个大胆的姑娘都说有鬼，我想这次是真的。大人，不如我们先撤吧。这怎么可以啊？就是要撤，也要等张大人首肯，相信有鬼才行啊！他不肯放过我，他向我索命，他带我去阴曹地府啊！瞎说！这个姑娘肯定被猛鬼缠上了，我们不如先撤啊！你等等我！你们！喂，你们去哪里呀？怎么办？薛大哥，薛老爷，是我少不更事，我害了你。但是你是红花会的当家，你千万记着，你生前是英雄，死后要做鬼雄啊！你千万不要吓我，你很快就要投胎了。如果你吓死我，我一定会去阎王爷那告你欺负我的。你下到18层地狱，我也不想的。
到底死没死啊？先给你烧点纸吧。大人，军营里闹鬼！哎呀，大人，真的有鬼啊！你们都给我听着！从现在开始，谁要再敢逃跑，再敢扰乱军心，这就是你们的下场。限你们在半个时辰之内，把军营收拾妥当，否则每人重则50军棍。你们都听见了吗？还不赶快收拾！快点！哎，你怎么这么闲，不去干活？想让大伙儿吃军棍啊？走，跟我干活去。对不起。周姑娘，周姑娘。 周姑娘，你看，你在你屋里呢。我是四嫂啊，哪有鬼啊？那，你睡了那么久，肚子一定饿了吧？喝点稀饭吧。我怎么会回来的？我经过树林，看到你晕倒在地上，就把你带回来了。你把我带回来的？你怎么会去树林呢？一定是他引你去的，一定是他。他是哪个他呀？我要走了。哎，周姑娘，你去哪儿啊？不行，总之我就是不要留在这里啊！周老英雄都没说要走，你为什么要走呢？如果你不方便说的话，那我去请周老英雄进来好了。哎，不要叫我爹，我求求你了。那我能知道原因吗？我闯了大祸了，我对不起你们红花会啊。为什么？四嫂、周姑娘，总舵主请你们两位过去。知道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死定了！怎么办？少爷，周老英雄他们来了。啊。 哎，周姑娘，不怕，没事的。爹，总舵主。怎么，希儿，你回来了？啊，你没事吧？周姑娘，你先坐下吧。我对不起你们。 我杀了你们的五柱哥。什么？七儿，啊，七当家的是你杀死的？昨晚我在军营里看到鬼，他就是其中之一。爹，我知道解释就是掩饰，掩饰就是没出息。但是我不是有心的，是他先气我，那我一怒之下就意外的
用大石头砸死了他。啊！你把七爷给砸死了？七爷一代英雄，没想到死得这么不光彩啊！周姑娘，你先起来再说吧。来，不，都是他，谁叫他踩掉我弟弟的遗物？我一直都跟他作对，又恨他自以为是，老是贬我。但是，我绝对没有杀他的意思的。你呀，你真是岂有此理！你也太任性了你！啊，你一直跟人家斗气，啊，现在把人家杀死了，你说该怎么办吧？我知道错了，女儿已经决定一死。但是，如果各位觉得我对红花会还出过半分力量的话，就希望各位在我死了之后，不要再去找我爹算账。周老爷子，我看就这样吧，他已经认错了。我知道一命换一命，天公地道。等等。